用完差不多一瓶的时候啦，我的手脚哦已经很明显变白了的，跟以前的照片一对比哦，效果很明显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ssie， 今年31岁，我呢本身就是一个超级容易被晒变的人来的。Oh, no.就是之前我广东在家，我才有机会躲在家里变白一点点的，结果现在要回去 office 上班过后，我马上又变黑回去了。而且我哪里都没有去，我都只是去 office 而已，就算每天驾车来回啊，都只是去打包而已，这样子都会变黑。所以你讲哎，所以我就会特别的注意皮肤的保养，只要有美白产品我都会特别的去留意。然后呢，我就在最近在网上看到一个非常赞的产品，就是这一个啦，牛奶沐浴露。它呢就是用牛奶去做的，成分很天然，像我这种很敏感的皮肤哦都可以用，重点是它还可以美白哦，而且价钱又不贵，这样子大大支 1000ml 啊，跟外面的 500ml 价钱差不多而已嘞。它的味道哦又不是那种臭奶味来的嘞，它是淡淡的那种很 fresh 的香味来的，整个人冲好凉出来啦就是很香很香的，就连我老公都说真的很香。 OK， 用完差不多一瓶的时候啦，其实我自己都有感觉到我的手脚哦已经很明显变白了，跟以前的照片一对比哦，效果很明显呢。而且哦，加上他们送的这个柔卷一起用的话啦，哇，那个美白的效果哦更好嘞，整个皮肤哦又白又嫩，真的很喜欢。我已经介绍给我好多好多身边的朋友一起去购买了。谢谢 WS 的牛奶沐浴露，帮助到我的皮肤又白又好看了。